大家好，我是小静。冬天特别容易感冒咳嗽，记得小时候每次感冒，奶奶都会做这个甜汤给我喝，喝完之后发一身汗，会舒服很多。做法也非常的简单。这个是香菜的根茎部分，尤其是香菜的根部含有大量的挥发油，可以促进身体血液循环，有一定的解表发汗的作用。先把它放入水中浸泡10分钟，接下来再准备一块生姜，加入一盆清水，用食盐把它搓洗一下，这样能很好的去除生姜表皮的蜡和杂质。生姜性热，用生姜煮水具有很好的发汗解表、祛风散寒的作用。搓洗干净之后，用流动的清水再清洗几遍。清洗好之后，再把生姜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放入盘中备用。10分钟之后，把香菜清洗一下。经过长时间的浸泡，香菜根部的泥土很容易就洗掉了。洗干净之后，再用流动的清水清洗几遍，然后再把清洗好的香菜切成小段。切好之后也放入盘中。接下来再准备5克陈皮，陈皮煮水可以理气健脾、燥湿化痰。加入一盆清水，把陈皮清洗干净，洗掉表面的灰尘就可以了。洗好之后，把它也放入盘中。锅里加入适量的纯净水，水开之后，把准备好的食材倒进去，开大火煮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转小火，然后再加入1勺红糖。红糖水可以补血暖胃、祛风散热。5分钟之后就可以关火了。把它盛入碗中，一次可以多熬一些，大人小孩都可以喝，尤其是在感冒期间可以适当多喝一些。平时喝还可以预防感冒，提高身体免疫力。喝的时候把里面的食材先夹出来，趁着温热一口气喝下去，这样效果会比较好。食材家常，做法简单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帮忙点赞、关注、转发一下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